我都很期待他告我。可不可以请钟小平回去跟傅昆萁讲，请他告我，拜托一下。傅昆萁是全台湾唯一一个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你是说要砍潜舰预算这件事情吗？潜舰对应的是封锁。我们有潜舰，他们就不能封锁我们。可是傅昆萁说他是坚决支持国防，但为什么要砍掉潜舰预算呢？不是他们下拜的话，当然就很多了，所以就不用重点是看他们做什么嘛。所以傅昆萁第一个，傅昆萁是全国第一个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第二个，他有400亿的投资人民币在中国，所以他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叫 all in 中国。因为傅昆萁自有黑历史嘛，不管是两性关系或者是经济前科犯，所以他觉得他换一个政府之后，可以把它洗成这个什么很亲民的，什么爱民的爱国的一个官吏嘛，所以他需要什么 all in 中国。傅昆萁的情况啊，又被萧旭晨给点燃。萧旭晨带了个马龙统战团，看起来效果还可以，至少对中国那边来讲。所以傅昆萁急着要取代什么？取代马英九成为台湾的中国协力者。那问题是，他现在选择的方法是破坏台湾民主啊！我不是说这些法不能修、不能讨论的，可是你们看现在的状况，有直播画面没声音的，有封锁会议室的，然后有这个每天要睡一场的。你们现在立法委员是怎么样？我当立委的时候没有那么精彩你们现在是把立法院当什么露营场地是不是啊？营区然后还要喷防蚊液然后还要自带帐篷然后还要带什么给西去锁门，要不要干脆生火煮饭给大家示范一下？都已经疯了，这不是正常的国家嘛？我可以理解要冲突，我可以理解议题上有大家的这个不能坚持的、不能退让的底线。可是你们到现在有讲道理吗？你们傅昆萁有出来讲说我为什么要多一票，为什么要加高门槛吗？这些都已经疯了，国民党带头作乱。证人转被告高风险群，包括刚刚说的陈佩琪、黄珊珊有事，蔡壁如有事。现在黄珊珊，因为他不是投错票的部分吗？现在民众党不是进他党团会议2个月吗？结果小草就生气了，直接爆说没有政党里面有这么光明正大的内鬼哦。黄珊珊的投错票，这是不是又开启一波内斗呢？对，先讲陈佩琪哦，陈佩琪当然会管账啊。我们在2014、18的时候，其实他都有看账啦，柯文哲因为不相信其他人嘛，所以他就会相信所谓的陈佩琪啊。如果创党之前其实创党之前，我说2014他会稍微看一下，因为2014年比较完整的一个有制度，民进党在操盘嘛，所以在制度上面比较完整，所以这个部分他没有什么太多的意见。创党之后真的是钱才进来2018年就我直接曾经质疑过嘛，2018年为什么选举的补助款他有他好像说有200多万，是用 ATM 存进去他的账户里面嘛。那我们知道选举补助款会直接汇到你的户头啊，根本不会有现金。第二个，那一年明显的他是用房贷来做2000万之后，本来应该亏损58万，我还被骂嘛。为什么还有所谓剩余款可以捐到所谓的政治先生？第二个问题，那2024年我觉得是跟柯文哲跟李文忠的关系变坏了，所以他来看账。为什么这么讲呢？其实我在今年5月的时候，就听到民众党里面的朋友，我跟柯文哲也亲近的朋友说，其实李文忠跟柯文哲的关系已经变坏了，原因就是因为竞选总部的一团乱账。所以是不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陈佩琪来帮柯文哲来看账嘛？那我们不要忘记了，还有一个大妈老司机，是陈佩琪看到了账，觉得说李文忠是不是有上下其手？对，为什么大妈老司机那时候也针对竞选总部的账也提出一些质疑嘛？包含他自己也帮柯文哲去看。相关的所谓的监察院里面的账或木可公司的账的原因是，大马老司机跟谁很好？其实他除了跟蔡壁如很好之外，他也跟陈佩琪很好，所以他等于也是在帮陈佩琪去管理或者是看在这些账的关系嘛。在防李文忠啦，在防李文忠啦，所以为什么会在5月的时候成立智瑶嘛？智瑶的营业的项目跟木可的项目有没有一模一样？就几乎就是一模一样嘛，就把钱移过来了。如果检联没有钟小平，我都怪钟小平啦。钟小平害柯文哲少了10亿，就是钟小平。你要怪四叉猫吧？没有去查宋木可那个，没有查账，没有人去告可能今天讨鬼新的鬼哈。钟小平跑去告了之后，让他们开始成立智瑶，措手不及。本来是要成立智瑶，把木可的所有的资金、所有的钱搬到所谓的智瑶上面嘛。那未来就由所谓的智瑶由陈佩琪主导整个所谓的党营事业或者屯田计划嘛。
没错，是，他讲的没错。陈佩琪在脸书自己说的，他退休之后 CEO 好不好 CEO 搞清楚啊！陈佩琪自己在脸书自证，他在退休之后是要去开咖啡厅的。所以债主不是最重要，山寨夫人才是最大的。柯文哲看了多少所谓的地方计划里面的要开咖啡厅的点？这些点就是实体店，那真正的目标就还是在网络商城嘛。所以智瑶有一个经营的部分叫网络哦，所以这个部分是不是未来本来是要给他儿子的？我给儿子去干嘛？给你李文忠啊？李文忠你是谁啊？为什么要跟我分一半？所以给智瑶才是真的。所以真正的智瑶公司还没启动之前就被钟小平告了嘛。钟小平告了之后发生这些事情，所以让他们的计划无法实施。好，所以呢，跟民众党的账也是一样哦。最近立法院也是乱七八糟，我们来请教一下荣顾好了。徐小新呢，又开始了等人了啊，接力守夜64小时。我对于守夜这件事情我是没什么意见啦。礼拜5的时候要拼闯关选罢法，那一天我们就讨论说，那你国民党就是让他好好的过就好了嘛，那你干嘛要这样子呢？又把民进党这边关在门外。啊，徐小新就更好笑了，架了一个 AI 防爆器，防绿伪突袭。装了这个干嘛呢？徐小新现在是大楼警卫吗？是装了之后这边就会哦一啊，不让民进党的立委进去吗？还是就会电击嘞？不，徐小新当然就是做新闻啊，他的动作也没有什么实质政治意义，没有意义啊。不过我当然知道现在要讲立法院，我最后要送给特别是陈佩琪跟他们家人啊，我觉得真的有机会要去看心理咨商，这个不是在亏你们，因为一般来讲父亲羁押母亲还有办法卖惨。阿公身体不好，小孩子还在国外，这个情况，我们用正常人，我们不讲政治立场，我们用正常人来看，这个家庭是不健康的，是有很大问题的。所以到这个阶段，他们还在营造这种氛围民众党还在利用柯文哲被压事实去做政治操作，我认为是非常不道德。然后不论如何，不管未来会不会被关，退下来都是正常人。我希望台湾社会可以更健康一点。好，这最后给陈佩琪的忠告。那立法院现在健康吗？我们回归正传。立法院的问题是傅崐萁，我跟大家讲啦，很多人在讲说这个到底是什么？要讨厌民进党然后什么民众党消失干嘛的？我跟大家讲，重点都不在这里。台湾政治最大的威胁来源是中国。台湾政治最大的威胁来源是中国。不管是他们要统战我们，然后用这个钱买我们的政治人物、买中间人、买在地协力者，或者是他想要把台湾变成中国台湾、中国台北，都是威胁来源来自于中国。因此，谁听中国的话，我们就会担心。那今天傅崐萁我已经讲很久了，我都很期待他告我。可不可以请钟小平回去跟傅崐萁讲，请他告我，拜托一下。傅崐萁是全台湾唯一一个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你是说要砍潜舰预算这件事情吗？潜舰对应的是封锁。我们有潜舰，他们就不能封锁我们。可是傅崐萁说他是坚决支持国防，但为什么要砍掉潜舰预算呢？不是，他们下拜的话当然就很多了，所以就不用重点是看他们做什么嘛。所以傅崐萁傅崐萁是全国第一个改名舔共的政治人物，第二个他有400亿的投资人民币在中国，所以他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叫 all in 中国。因为傅崐萁自有黑历史嘛，不管是两性关系或者是经济前科犯，所以他觉得他换一个政府之后，可以把它洗成这个什么很亲民的，什么爱民的爱国的一个官吏嘛，所以他需要什么 all in 中国。傅崐萁的情况又被萧旭成给点燃，萧旭成带了个马龙统战团，看起来效果还可以，至少对中国那边来讲，所以傅崐萁急着要取代什么？取代马英九成为台湾的中国协力者。那问题是，他现在选择的方法是破坏台湾民主啊！我不是说这些法不能修、不能讨论的，可是你们看现在的状况，有直播画面没声音的，有封锁会议室的，然后有这个每天要睡1场的。你们现在立法委员是怎么样？我当立委的时候没有那么精彩你们现在是把立法院当什么露营场地是不是啊？营区然后还要喷防蚊液然后还要自带帐篷然后还要带什么给西去锁门，要不要干脆生火煮饭给大家示范一下？都已经疯了，这不是正常的国家嘛？我可以理解要冲突，我可以理解议题上有大家的这个不能坚持的、不能退让的底线。可是你们到现在有讲道理吗？你们傅崐萁有出来讲说我为什么要多一票，为什么要加高门槛吗？这些都已经疯了，国民党带头作乱了。